生命电视台的存在，代表佛陀的教法及慈悲，让大众能够感受到。感谢各位收看生命电视台，也愿大家多护持生命电视台。护持账号：1996-5232，1996-5232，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接下来请收看菩提系列。各位菩萨平安吉祥，阿弥陀佛。我们在听法，我们会知道各式各样的法，也就是说了解一切法，善法、恶法，种种的是非道德。那从这一切法当中我们了知之后，我们摒除掉恶法。恶法就是会侵损到别人或是其他的众生，让他们不舒服乃至生命丧失，这些都属于恶法。那从这恶法的摒除之后，我们还有一件事要做，就是听法要知道是要学佛，所以有一些没有意义的事情乃至没有意义的修行，那我们都会把它排除掉。所以听法它最重要的重点就是要走向圣道，去入涅槃。那我们在佛法的一切功德通通是由听闻而来的，原因在这里，因为你走向圣道。所以我们听闻正法，如法修行的走向圣道，就能够跟佛陀一样，最终的走向涅槃极境。那这个所听的这个法要从哪边来，要去什么地方听，龙树菩萨他有讲到，我们听法有三处可以闻法。第一个就是从佛闻法，也就是说佛事的时候听闻佛法，或是佛国的时候往生佛国时听闻佛法。那我们的释迦如来涅槃以后，就只能从佛弟子那边闻法了。虽然现在还有十方诸佛在说法，比如说东方有药师佛，西方有阿弥陀佛，南方、北方、十方各有佛在说法，但是对于现在我们在这个娑婆世界的众生，我们要持善法修到某一种程度，或是禅定修到某一种程度，我们才有办法到那佛国。再来就是我们的愿力、信心跟佛相应。除了这三个条件之外，就是善法具足、禅定的能力，以及我们的愿力跟信心能够往生佛国。那我们在这里听佛说法的机会比较少，所以这个从佛闻法这个方面呢，我们可以退而求其次，从佛所说的教法记载下来的经典，从经典来闻法。那从经典来闻法，从以前翻译到现在的书乃是白话的
文字也很多，是很方便，乃至现在有电脑可以看，很多的经本垂手可得，不用像以前一样，一套大藏经要二三十箱，啊，找又不好找，字又小。现在有电脑版可以看，比较方便，而且携带容易，查询也容易。所以我们从经典文法现在来讲是福报很大，但是就是有一个问题，看得懂吗？看得能够做吗？如果看错了，就是经典的意思看错了，那照着去做，那是照自己的意思去做，那这样是有点问题的。所以从佛陀那边听法，或是从经典那边读经看看经，这样文法，这两个方式在我目前来讲，一个是要精进的修行，一个是要懂得古文的造诣，乃至你能够好好的去研读它，特别的花时间去研读。所以这个听法，龙树菩萨讲的第三个地方，就是从佛弟子那边去闻法，也就是说去亲近善知识。那我们从佛弟子那边闻法有个好处，就是可以讨论，现场可以纠正，不懂可以发问。从善知识那边，佛弟子那边重点在这里。那善知识不是每个人都可以称为善知识，那善知识在佛经里面它有一些定义，就是说它能够化导众生，令得见佛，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这是《妙华严华经庄严王品》里面说的文句，全文是：善知识者是大因缘，所谓化导令得见佛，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所以这个善知识它的重点就是让众生能够见佛，还有发菩提心这两个。所以这个善知识它跟朋友有一点差别，朋友的话他知见广博，可是他不一定会让你觉悟，觉悟就等于是见博了，但是他也不见得会让你发菩提心，他可能是好朋友这样子而已。所以这个善知识我们从心来出发的话，才有可能觉悟，也就是所谓的见佛。如果我们从心出发的话，就是从菩提心出发，从菩提心出发，这样子就是跟佛相应，那这样子就可以见佛了。这是善知识的第一个方式。那善知识呢，我们也不能将光看经典或是思维，这样就一定会有善知识。像刚刚所说的，你看经要是看的意思看不对的，或是看不懂的，或是用猜的，那这样子也是会有点问题。所以这个善知识是要从我们的修行的功德来去做调整的。所以华严经的入法界品，善财童子他参了53参，在这53参里面，有出家人，有在家人，有菩萨，有凡夫，这些人乃至天上的天人，他们不管用哪一种的面貌出现，哪一种的姿态出现，他都能够引导其他的人舍恶修善，入于佛道。那这些53参的善知识，通通是我们去亲近的对象。
那这个亲近的这个对象，我们对善知识的认知呢，也不能说就把它当成一般朋友这样子。那在《杂含经》里面呢，有提到一个事情，这个事情呢，就是有一次佛陀他住在舍卫国吉树吉孤独园的时候，有一个天子非常的庄严，在后夜的时候来到佛所，他满身的身光顶礼佛祖，退坐一面。这时候他说，也就是他问佛啊，他说了一个偈子，他说：何等人能为远游善知识？何等人能为居家善知识？何等人能为通财善知识？何等人能为后世善知识？他就问了这四种善知识，什么样的人可以做善知识？世尊就以偈答曰，就跟他讲：商人之导师游行善知识，曾祥贤良妻居家善知识，宗亲相习近通财善知识，自所修功德后世善知识。那这个天人他来问说，我们出门在外有什么样的人可以当我们善知识？佛陀都跟他讲了，商人是我们的导师，他可以当善知识。为什么呢？因为商人他到处经商旅游，知道哪里有财富，哪里有风景，乃至哪里有询问处，哪里有资料，他们会知道。所以我们出门在外，这些人他都是我们的善知识。比如说我在问路，我到店家去问，他们就是商人。我在路上有人在做生意或者开车，他们也是商人。你跟他问路，问当地事情，他们大概都知道。那这些善知识，他省掉你许多的烦恼，省掉你许多的羁绊，你不用去找东找西，不晓得去哪边找，问东问西也不晓得问谁，就问当地人，这些做生意的，这些在做商业活动的，他们有很多的讯息可以提供给你，那这些都可以做我们的善知识。那在居家呢，佛陀说曾祥贤良妻是居家的善知识，就是贤惠性情温和的妻子，她是我们居家的善知识。当一个人他出门在外，他舟车劳顿，背荆辛苦，回到家里面，他的妻子准备了很好的食物，准备了很好的一个居所，让他可以回来休息，可以受用。那这个善知识他就照顾到我们的身心，让你有一个栖息安止的地方。所以佛陀说，这个居家善知识是曾祥贤良妻。那什么样的善知识是通财善知识？佛陀说的是宗亲相习近。宗亲就是指我们的亲朋好友，大家兴趣好的，可以在一起的。相习近就是说我们同行或是同事或是同业，这一些我们大家不管是兴趣或是技能或是这个你的知识水平知识专业相同的，这些都是我们善知识。因为它在我们的事业上，在我们的种种的事物上，它都能够跟我们好好的来做相处，好好的来一起创业。所以这是我们的通财善知识。那最后一个善知识是后世善知识。佛陀说这是自所修功德后世的善知识，就是说我们心有正知，有正见，有正念，
我们要调心调成这样子。当你的心修行调到具正知、正见、正念，那你的后事，它就是你的善知识。也就是说，这个正知、正见、正念，它是随着我们到处去的，它不会因为这一生走了，宗亲也没有了，妻子也没有了，商人也没有了，不会这样子。所以这个天人他问了这四种善知识，佛陀就跟他回答。那这四种善知识呢，听了之后，天子说这个婆罗门呢得到涅槃呢，一切部位都过，永超施恩爱。他说他在看到这个佛陀呢，听到佛陀这么说，他心里很寂静，没有什么恐怖。他闻佛所说，欢喜随喜，即守佛祖，即墨不见，然后他就走了。那由这个天人他来问佛这件事情，我们知道我们平常有师长在教导我们，是我们的善知识；有亲朋好友来规劝我们，是我们的善知识。乃是我们在路上，比如说现在在捷运里面，不可以吃东西，不可以喝水。当你拿个水杯要喝的时候，有人看了你一下，你就知道哦，不能喝水。这个也是善知识，这就是我们的远游善知识，它让我们不会去犯这个世间法，让我们不造恶。乃是我们从书本上看到一些历史上的知识，历史上的伟人、坏人，那这些也都是我们的善知识，他在警惕我们，他在教导我们。从他的经历上，我们可以看到什么事好做，什么事不好做。那是我们书本上看到好话，我们给他赞叹；看到好话，我们给他传播，让大家能够分享，来提升心灵的进化。那这一些书本上的知识，这也都是我们的善知识。所以善知识，它在心里面来讲，它是从菩提心出发，让我们能够走向圣道，去觉悟见佛的一个善知识。那这个善知识，它是我们外出参学自修的一个功德，就是一个调整心态的功德。那这个功德最后呢，它需要调整到正见、正知跟正念，让我们能够跟佛相应，去向佛道。所以这个善知识这样看起来，它好像都是在帮我们。那我们本身对于善知识，我们不能用这个外相或是所谓的欢喜不欢喜来应对它。那如果说我们对于善知识，比如刚刚就有些商人，如果他长得不好呢，你又不好问他，那就是你的损失了。如果说有其他的人他在路上能够帮你，你因为这个原因，那你就损失，没有善知识帮忙。所以在这个经典上，他有一个菩萨，他就这个经历让我们知道不能够以貌取人。他以经典上有一个菩萨叫善信菩萨，他在没有佛法的时候呢，他想要寻求正法，找了很久，然后空中有人跟他讲，你往东方去一万游巡的时候，有一个国王叫做善住，那时候如来出现，但是已经灭度了。那现在是相法，但是是衰微的时候，有一个女众，她生得很难看，然后为世间的人所讨厌，但是她好像知道一个句子，你可以去问她，他可能可以解答你想要所求的正法。
那这个善心菩萨就往东去了，去了走到一个河边呢，它是泥巴很浓的，就烂泥巴那种河，浅浅的，可是烂泥很多，也没办法游泳的，脚踩下去就整只不见了，那种烂泥巴，但是鸟也飞不过去，为什么？很宽，所以它在这个路程当中呢，又因为他的手脚受伤，那个外伤内伤种种骨折这些，所以到这里来他想碰到这一条河怎么办，要怎么过去，因为身体有受伤，所以他就赶快从东方那边走，然后他就不管了，就直接走下去了，他决定要走了，就是淹死他也不管了，然后反正他要求法，他就跳到河里面去的时候呢，那河呢，因为他的善心，然后分出一条小路，非常的清洁，非常的直通对岸，然后他就沿着这个小路过河去了，然后到那个国家去。那在这个国家叫善住城，他在那里呢，看不到佛陀。向法时又听不到佛法，他就在那里到处找，到处哀嚎，有谁可以跟他讲。那有一天他看到一个女人呢，她住在一个非常简陋的屋子里面，人家都很讨厌，不想去亲近她了。当他看到这个女人的时候，就跟空中跟他讲那个声音一样，所以他很恭敬的看她，好像佛一样，然后瞻奉礼拜，围绕赞叹，仰请这个女人呢，以为大师，愿垂教示，得遂神行，希望她能够提供她教法的修行，她希望在这里求得解答。那这个女人说：“诸佛妙法无量无边，我之所闻为一半记，若一闻之，今便说之。”那在相法之中呢，佛灭度很久了，我所知道的也是只有佛法当中的一点点，如果你只要听的话，我是知道半句，我就说给你听。那这三清菩萨就很高兴啊，合掌恭听。那女人就跟他讲说：“诸恶莫作，众善奉行。”那这个三清菩萨听到这个话，身心清凉，诸根极净，自然调伏。他在心里面诵习思维奇异，直到他通了，然后他获得神通，就飞回到他本国去弘扬这个偈子：诸恶莫作，众善奉行。然后用这个功德呢，他以佛法当中得坚固性，因为他本身按照佛陀所说的教法去修，而且思维贯通，再去弘法。所以当时呢，众魔都归化，没有这个对佛法有信心的人在藏在生死，他为众生故开示此心，令人奉行。所以这个善心菩萨在当代，因为没有佛在世的时候，也没有佛法，他就以这个佛偈来为众生开示，让大家可以好好的修行。所以我们这个善知识到目前来讲都是对我们有好处的啊，能够帮助我们真上菩提道的。那我们这个善知识重新出发，要能够见佛，要能够步上正道，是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那从自修这个功德，我们可以到处参，有四种善知识：商人、贤妻，还有忠心，以及自己调心的功德。那这些在善信菩萨的实践上，他也都得到一个证明。我们只要对于正法有信心，想要去修行，这个善知识他都会跟我们讲。那俗话有一句话，
台湾话，拜拜阿贝毛吉他，就是再怎么差的马，他后脚踢了也会把人踢死。哦，拜拜阿贝毛吉他，他踢也是很用力、很有力的。所以那个我们把善知识的视线啊，不能把它归类为好人。这个好人、坏人是我们去分的，而且这个很主观。对我有用处的是好人，对我有损害的是坏人，大概都是这样分。啊，再来就是道德上的分，好人坏人以道德来分，再就法律上来分，好人坏人。啊，所以我们一般好人坏人我们在面对都是以自己主观，但是这个主观来分的话，你对于善知识可能就会漏失，会错失掉。好像提婆达多，我们在佛经上看到他都是陷害佛陀的，他让佛陀修行有障碍，让佛陀弘法度众有障碍。可是佛陀在《法华经》里面说，提婆达多是他的善知识，是他的逆增上缘。过去他在求大法的时候呢，虽然做世间上的国王，不贪无欲乐，但是他因为想求大法，所以他就敲钟告示四方，说谁有大法可以教我的，为我解说的，我愿意当他的奴仆。那时候呢，有一个阿斯仙人呢，为他宣讲《妙法莲华经》。那这个阿斯仙人就是提婆达多。佛陀说，提婆达多因为为他讲解《妙法莲华经》为他的善知识，所以成就了佛陀的波罗蜜、慈悲喜舍、三十二相、八十种好，还有紫摩金色身、实力、事无所畏、四摄法、十八不共神通道力而成正觉。所以佛陀知道提婆达多是善知识，为他受记，说提婆达多以后无量劫当得成佛，叫做天王如来。那这是在《妙法莲华经》提婆达多品里面所记载的，也就是说，这个善知识，它在我们这个人世间的修行过程当中，我们不要把它看成是就这么一辈子。这么一辈子，就好像我们人把生活看成今天一天跟明天没有关系，今天一天跟前天没有关系，不要这样看。佛陀教我们看的世间上的时间是现在开始进未来际，我们要怎么看？现在开始回溯到过去，我们要怎么看？这是业力的因缘果报问题，不是我们把时间分段的问题。我们人就是因为要好记忆、好记载、好表达，像昨天所说，我们的是紫色的方式，是明年四色的方式，所以我们有白天晚上。像我们这个世界上，我们现在是白天，欧美是晚上，这就没办法。但是我们人要分，所以要讲才知道，就把时间分成24小时，南半球、北半球、东方、西方，这个方位什么都把它分出来。那在修行过程当中就不能这样分，你这样分的话，今天跟明天没有关系，明天跟后天又没关系，乃至今天跟前天也没关系，甚至早上下午也没关系，不能这样分。所以这个过去提婆达多经典看到了很多都是为佛的障碍，可是佛陀在《法华经》里面，他直接就讲，提婆达多教他《妙法莲华经》，为他讲解。那时候，这个他身为国王，还是不懂佛法了。所以，在这个修行行持上，顺缘我们欢喜，可以好好的接受；逆缘我们也不要去排斥。就像刚刚所说的，好的、坏的。基于哪个辩论，对我有好处或是损害于我的，
有好处的，我说它是好的；损害于我的，我就说它是坏的。那这是很主观的。我们修行要把这个主观，也就是说一切法，把它排除掉。排除掉哪里？不执着，因为是我只在执着一切法，一切法本来就在那里。但是我们要排除的是执着一切法的我执。所以这个时间上的看法，它对我们人事上的应对，它就是有这种影响。那就是我们人在名言施设上面，对于这些假设的法，它有这种问题存在。那提婆达多他会障碍佛，像以前所说的，提婆达多推大石头要去把佛压死，这也是佛陀以前造的业。他把他弟弟从杀死了，从山上丢石头把他压扁了，他的业，也是说是自作自受。所以对这个恶缘来了，我们不见得说他就是凭空跑出来，他都是有因缘果报啊。所以佛陀这个实际上观念，让我们很清楚，可以从因缘果报来看，不要去看今天、明天、后天，然后一天一天不一样。其实我们心都一样，只是被分开而已。所以在这个善知识，我们重新出发，还有从这个境界历练，然后再从这个逆增上缘这样来看，我们可以发现到山河大地、自然界的花草、朝阳、和风，都是我们学习的一个对象，参学的一个对象。那以前苏东坡有一个句子，他就讲的还不错，他说溪深近似广长蛇，山色无非清净身，夜来八万四千计，他日如何举世人。说佛陀的声音呢，说法的声音好像大自然潺潺的水流声，他从来没有间断。佛陀的法身呢，就像清清的山木，清净的法身，他一直存在在那边，只是我们不晓得。佛陀的妙计，他传递妙谛，我们如果能够了佛的真理，能够疼惜爱惜的话，那我们就能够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来报佛恩。他这个句子他写得很好，而且他对佛的敬仰修行他也表达出来。所以这个善知识这一方面，我们从心出发，从境界去结缘出发，从逆障缘、逆增上缘来去感受，然后感受到我们整个大自然、这个人生的生活环境，这些环境在我们来说，它都是善知识。只要你懂得用心，只要你愿意去参，只要你不被障碍所困，那你可以好好的在这个修行道上直往圣道去。我们对于善知识的一些功德，我们也可以做一些了解。善知识他刚刚所说的，他能够让我们见佛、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也就是说他可以增进我们的修行，在圣道上的修行。所以这个善知识我们认知应该把它当成是朋友吗？不是。那在《毗那耶杂事部》有阿难有这么讲过一句话，他说我们修行人啊，因为善友的力量能够承办，因为我们得到善友的原因，能够远离掉恶友，因为如此，所以善知识是我们的伴犯恨，就是我们的伴犯恨的朋友。那佛陀说，阿难陀，你不能这样讲。讲什么？讲说善知识是伴犯恨，为什么呢？
佛陀说善知识是全患恨，然后因为善知识是全患恨，由此能够离开恶知识，不造诸恶，当修众善，存于清白，具足圆满患恨之相。善知识是全患恨的，它能够帮助我们圆满患恨之相，也是这个因缘。你如果得到善知识的这个伴侣，不管你是同住乃至自涅槃的时候，无事不办，所以叫做全患恨。那他不是说有些事他不能帮你，当然指的是修行事情。所以在这个善知识的看法，我们要成就佛道，佛陀在这个经讲得很清楚，从我们跟善知识同住或是同行这段期间到涅槃寺呢，通通可以成就。那由这里我们可以知道，我们学佛修行要成就佛道，大概就有几个缘，有持戒清净啊，衣服具足，饮食具足，闲居静处，清净的地方，习诸缘物，尽善知识。那其中呢，这善知识它对我们一个主动的修行是很有直接的关系的哦。所以各位在善知识这方面应该多用点心去了解。那善知识它的功德到底有哪些，为什么对我们这么重要？那弥勒菩萨在大圣经庄严论里面讲，我们一个修行人应该要依止的善知识，它具足的十种德相，它分成了两个。第一个是善知识应该自己具有的德恨，第二个是善知识应该具有的摄受他的德恨啊。那第一个善知识应该具有的德恨，它分了三种。第一种是戒定慧三件事情，第二种是调心，这是他的功德增上，还有具精勤的力量。第三种，他对于教法的通达，他能够多闻，他能够就是我们中国在讲的开悟，他达实性。第二个三知识能够摄受他的德恨，是善巧说，说法善巧，不会颠倒；悲悯说，他让听法的人有希望，他可以好好的修行。然后他说法不厌倦，不会说那个讲不听、讲不会、讲不来，厌烦、讨厌、离弃，他不会这样子的。啊，这是弥勒菩萨在《大圣经庄严论》说的十种善知识的功德，这叫大圣的善知识。那这个善知识、戒、定、慧三学呢，这一般我们大家基本上都会来去做一个修行的指标。那这戒、定、慧三学，它主要就是说能够相应我们一个持戒清净的人。他会调伏，调伏意思就是诸根柔软，就是身心洁净，诸根柔软。哦，那这个就是我们那个以前三皈依在讲的五分法身当中的戒，他的身立于言立于由他的心立于，就是我们戒体去引发出来，然后调柔我们的身心。就是五根为条楼，原因在这里。那第二个就是极静，就是定相应。我们以戒为基础的话，我们的修行就是我们的内摄会在律仪上面，就是我们的那个戒体这个律仪，它让我们知道三皈依，让我们知道五戒，让我们知道八戒怎么去行持，依着这个戒。个戒文戒条在现实状况上我们懂得知进退，
那身心极尽的细念在这里，那这叫定相应，也就是极尽、哦、所以这个调伏跟极尽这两个，如果是以戒为基础的话，我们持戒清净就是指身心调柔，那身心内摄，举止安详，让人家看了有信心，知道这是在修行，也就是说举手投足都在修行。那极极静呢，就是他在这一方面没有什么疑惑，他知道这是走到圣道上面必须要做的内心相摄，他就是跟这个慧相应，他熄掉烦恼。那这是善知识，他本身需要具备戒定慧三学的一个内容。那这个第二个的调心，就是他的功德增上，还有具备精勤不懈的力量。那这个功德增上，就是他三学能够继续在增上，他的戒定慧三学能够相应调柔身心，然后在修定上继续的深入，定的深入让修观能够再明晰再清楚，让你能够在面对境界的时候很清楚的知道你应该依止什么来做，这样不会乱掉。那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它具有精进的力量，会再继续的精进，利益自己利益其他人，不会倦怠。所以这个精进力上指的就是你在戒定慧的调柔，五根的调柔，然后由五根的调柔成为五根力的增上。我们五根有根力、心净念定慧，会再继续的增上，由这方面去。那第三个就是教父老跟达师信，这两个就是一个是多闻，听闻教法多闻；第二个是通达教理，他能够证悟。那在这两个方面呢，就是说你在调心的过程当中，你的观慧能够继续帮你多闻。所以这个闻法，它不是我们初学在闻法，在修修的多深入，一样都是在闻法啊、哦。所以这个教父老有很多没有听过的，我们会继续的听闻，听闻的我们会再把思维贯通，来达到证悟融通。那这是那个善知识他所需要具备的三个条件。第一个是戒定慧三学，第二个是调心，也就是戒定慧的增上，第三个是多闻，然后证悟。那这三个呢，念一遍就是调伏极静极极静，得胜具精勤，教父老达实性，这是善知识应该具备的自己的一个功德相。那善知识有了这些功德相之后，他摄受弟子、摄受学生，他就有三种。第一种是善巧说，他知道该跟学生弟子说什么法，让他明白，让他能够排除障碍，可以去向圣道无碍，不会颠倒，这是善巧说。第二个是悲悯，就是说他对于这个弟子或是学生，他知道要怎么跟他讲，要提起他对法的要义，对法的欲学心，对法的信心，让他有希望。他很慈悲的让他知道怎么去修，怎么去走，而且让他知道什么事情不要做，就是教授教戒，跟他讲什么要做，就是教授
教诫就是什么不要做，他很清楚的，很慈悲的，和缓种种的口气，让他明白，让学生弟子可以有的依习可以做。那厌离就是他对于这个学生的顽敏啊，或是愚痴，或是高傲、我慢，他一样，他不离不弃，他就是种种的教法，种种的方式的示现，让他去了解到这些如何修行走上圣道。所以这个善知识自己应该具备的功德，戒定慧三学的真上调心，戒定慧三学真上之后，再继续的闻法修行，然后证来达到证悟。这些功德其实就是要传给学生弟子的内容。那他透过善巧说，透过悲悯的说法教导，透过不离不弃的、不厌离的教导，让他让这个弟子能够也朝着善知识这方去学。那这一些其实是佛陀他的修行过程，他自己讲出来，让我们慢慢去依循去做的。啊，这是善知识应该具有的这十个功德。那我们善知识跟我们讲很多，听了也很多，那要怎么办？有经典有讲说，诸佛非以随己罪，非以手除众生苦，非以自证以愚者，是法性地令解脱。就是说，经上在讲佛陀，他不是用法水帮你帮我们众生把罪业洗干净的，不是。要把这个罪洗干净呢，这众生要自己去忏悔，自己要去止息恶业，不要造恶业，自己要去止息烦恼，不要在烦恼当中打滚，再造恶业，这些都要自己做的。那诸佛他也不是用他的手来除掉众生的苦啊，你在这边受苦了，我把你弄到别的地方去不受苦，他不这样做。好像那个目犍连，他要救那个释迦族，佛陀在路上挡了那个军队，那挡了没办法了，让军队过去了，那目犍连用神通把释迦族通通装到钵里面带走了，带走了，放出来的时候通通变血水了，通通死了。也就是说，你再怎么样的有神通，对众生的业力也是要自己去排除。所以佛陀他也不用手来帮你把这个业苦、祸苦、种种的痛苦排除掉，都要自己来。佛陀他也不会说我现在证悟了圆满了，那我分一点给你，或是我让你也跟我一样一起证悟分给你，没办法。你这个证悟这件事情呢，统统要靠自己来，也是要你自己去做。他跟我们讲什么？他只是说让你知道法怎么样去修行，让你知道法的地识在哪里，你去观察，然后让你自己去熄灭烦恼。就像前面讲的这个戒定慧三学，你要调伏，用戒来调伏身心，你要极静，用定来相应向内摄，那要极静，透过你的内心内摄，然后来调伏自己，来除祸，这都是靠自己来的。所以这个善知识具有的功德，它就是在教你这一些。那这些五根的调和之后，对于善知识所产生的信境念定慧，那这个功德继续的增上修行。那在这个精进力上，利益自己，利益他人。那我们再透过这些文法来达到我们对于一切法的知道，这个听闻在更真上去证悟一切法。那这样子的话，我们对这个达实性也可以做到，那就是
透过善知识的善巧说，还有悲悯及不厌离、不离弃、不厌倦的说法教导，来让我们达到这个修行的圣道。那这样，在禅宗里面有一个公案，就是道谦禅师，他在大慧禅师门下，他参禅参了很多年了，但是他没办法参悟入道。有一天，那个大慧禅师就派他去拜访远方一位大德，要送信给他。那道谦想，这么远哦，我这路途当中来回我就不用修了，所以他不想去了，他就推辞。可是他的同参呢，有一个叫中原禅师，就呵斥他：哪有出门就不能够修的？到处都嘛可以修，我跟你一起去。他就说：不要推辞，我跟你一起去。那所以道谦禅师就不得已啊，就跟中原禅师两个一起走。走了走了，那道谦禅师就向中原禅师说：同学啊，我参禅是在没有办法，要静静的，这样路途奔波真的是没办法参了、啊，只能在路上这样跑跑，浪费体力。一说着说着，又是流泪又是叹息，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够以禅相应，才能够证悟佛道。那这中原禅师这个同参也很好，然后不然这样好的啦，从现在开始哦。只要我可以帮你做的事，我一定帮你做。你就品足杂物，习诸缘物，什么都不要做。可是有五件事我帮不上忙，你必须要自己做。啊，道谦禅师问说：哪五件事？中原禅师说：第一件事，吃饭。因为我吃饭你不能饱，我没办法帮你吃，所以吃饭你要自己吃。啊，好，吃饭自己吃。第二件事，穿衣服，因为我穿的衣服啊，暖和了，你不会暖和，天冷了你要自己穿，要穿什么你自己穿，好，穿衣服自己穿。第三件事，拉屎，上厕所要拉屎，我自己去，你也自己去，我没办法带你去，好了，那拉屎也自己去了。第四件事，撒尿，你要撒尿，你要自己去，我没有办法帮你。那这个也好，材料让当然自己去了。第五件事是走路，我走你不能动啊，所以我也不能带你走，也没办法背着你走，所以你只能够自己走，啊，走路就自己走。那中原禅师跟他讲了、啊，这五件事情呢，就是吃饭、穿衣服、拉屎、撒尿、走路，你自己来，其他我可以帮你。啊，道谦禅师一听，哎，我生活上就是这些事情啊，没有什么其他事啊。他听了有点开悟的样子，就跟中原禅师道谢，谢谢他的指导。那中原禅师听了就，那你明白了，我可以回去了，你自己去送信吧。啊，那这个道谦禅师他就自己去了，中原禅师就回去了。啊，所以说，我们这个修道什么都要自己来，你如果说依靠别人啊，别人没办法带你来的，那这样子的话，我们什么事情呢，你从头开始也要走第一步，你要到山顶也要从山底开始啊，老老实实的就跟着善知识好好的这样修行，那圣道就是这样一步一步的慢慢走。那这个善知识，我们今天大概善知识，我们这一次大概就讲到这里，先休息一下。阿弥陀佛。护持中华国际施食协会，邮政划拨，户名社团法人中华国际施食协会，划拨账号50396819，50396819，银行账号，银行代号土地银行005，账号012001205。
0120-005-666 012-001-205-666 僧众斋食素食银行慈悲便当烟供香粉药供包香弱势关怀不食动物。把身与意全用于实修殊胜的法教，听闻的人们啊，这是你们所能从事的最美好的事物。在不变的因果法则之下，我们的行为、语言和思想决定了日后所要经历的快乐或痛苦。如果行为支撑的秤杆倾向不善的那一侧，我们将在轮回的下三道中受苦；如果秤杆倾向善的那一侧，我们将能够从轮回中解脱，并在一生中证悟成佛。抉择显而易见，让我们避免痛苦之因，确保获得安乐。如果你在佛法兴盛之处投身为人，遇见一位具有成就的上师，并把上师的教导付诸实修，那么将使今生及未来的生生世世获得无限广大的利益。你将了悟世俗的纷扰把你执囚在轮回的牢笼中，而升起一股渴望从轮回牢笼中解脱的强烈欲望。此刻，你正站在一个十字路口上，一条通往解脱道，另一条则通向轮回六道。经典有云：身是能够引导你渡往解脱彼岸之船，身是能够让你沉入轮回无底深渊之时，身是邪恶的仆役，也是善德的仆役。正如一块清澈透明的水晶会折射其支托的颜色，我们的心意也决定了行为的善或恶。因此，选择正确的道路，把我们的行为、语言、念头导向佛法，是很重要的。初学者应该把所有的精力放在培养善的串习、消灭不善的串习之上。在佛陀住世期间，婆罗门、罗伯爵多以每日记录的方式来提高警觉，测量自己进步的程度。每天傍晚，他把黑色、白色的卵石分成两堆，每一粒黑卵石代表他在白天升起的每一个恶念或犯下的每一个恶行，每一个白卵石代表他在白天升起的每一个善念或从事的每一个善行。刚开始，黑卵石堆远高于白卵石堆，但渐渐的，两个石堆的高度趋于平等。最后，由于他坚持不懈，他达到只有白卵石堆的境界。